国民党内政委员会召委张庆忠昨天排审服贸，连委员会的门都进不了。今天上午再度排审服贸，仍然被绿营立委阻挡，不得其门而入。下午他更改策略审其他的法案，却依旧遭到民进党立委集体背个，要他先道歉并请辞。随后张庆忠以身体不适为由提前离席。国民党立委张庆忠第二次排审服贸吃了闭门羹，下午转移阵地要审查选罢法及政治现金法修正草案，不过看起来似乎没那么容易。主席没有办法遵守议事规则来主持会议程序，我觉得主席啊，坦白讲你是不适任的，当时通过了30秒，这必须很清楚的向我们委员会的同仁，你至少不向社会大众，那你至少要向我们委员会的同仁啊表示歉意，说这是犯了错的小孩，这些都是搪塞之词啦。作为一个要成长为男子汉呢，你应该负起的责任哈。所以你也可以再休息一下，再过几分钟啊，你再道歉辞掉召委。要求张庆忠道歉辞召委，由国民党立委邱文彦暂代主席，而张庆忠这个时候也显得有些沮丧。本人呐、啊，刚好身体稍有不适啦、啊，那假如说由邱念伟来担任主席呀、啊。邱念伟主持，我们赞成，那提案还是要处理。离开主席台，张庆忠先坐到台下，后来又跑去上厕所，避免场面更尴尬。委员是哪里不舒服？那这个胃不舒服。委员怎么眼眶红红的？没有红红啊，因为刚刚实在很不舒服啊。刚刚有委屈吗？没有委屈啊，我感谢所有的委员啊，这么体谅我。张庆忠强调，联席委员会跟内政委员会不能混为一谈，他会先回研究室休息。不过，这也让张庆忠创下召委难堪离席的罕见纪录。玉电 TV 陈明彦、志刚台北报道。